共呀，口罩要不要戴？不要，当然不戴了。不要啦，年纪了要戴尿布了啦。现在他已经受不了了，他就一直开挖，然后准备这一个生殖哈。你们露营？哎，爱笑，爱笑，爱笑。他那个背部点什么？啊！你们两个啊！许愿而已。谢谢，大家身体健康，年年
快了，快了。就蹦来了，你看那里。啊。旋转。一对一对啊，是呀，走喽，来来来，是呀。哎，哦，今天都用相机在记录咱这一趟的旅程。茶叶蛋，哦，它是茶叶香鸡蛋。我来茶叶蛋。亲一个，对，宝贝啊！